会给各位几个回家作业，这个东西就变成我跟你的状况，然后到时候如果可行的话，你可以再回去思考一下，到底哪个地方搞不太清楚哈。那现在这里共享进来之后就会出现这一个，然后这边有个选项，压下去之后，这边就可以邀请同学，然后我再邀请一次，请你再回去确认一下，可能看是哪里出问题哦。那我要跟各位讲，就是说，请你要把你手机的信箱跟你申请桌报信箱要同时。那如果说你的说 Bus 会把照片传上去的话，请你把手机里面的设定把它关掉。但是我现在是桌面版，在设定里面可以把那个相机同步把它关掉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它是可以把它关掉，你自己把它找一下，这样有问题。好，这样了解吗？这边有个选项啊，这边可以选什么的，请把它关掉就好了。好，这边请各位大家看一下前面好不好？那个违规的。已经没有请你出来站了，拜托一下，请你看一下这边的话，基本的尊重可以吗？你们这组已经越来越棒了，因为已经不会突然不见或者是迟到。对哦，我刚刚说要加分，那3位是谁？告诉我一下。8、15、30。8号。18。再来。15。再来。30。哎，那个红色是重大违规，等我消掉之后就把它杠掉了啊，所以拜托老师看的是你的学习态度，这个对我意义不大，但是对你意义可能比较大，因为对啊，18、30，还有一个几啊？这可以讲吗？15啊。对啊，不是讲了吗？好，我把它存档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再回来这边看一下，这里刚刚讲的共享，你可以去邀同学哦。那我现在看一下这个资料夹，这个资料夹，哦，不是这个，我应该是要这个。请你好好研究一下，你的手机哦，我要跟各位讲，照片传上去，我跟你的朋友都看不到，只有你自己看得到，因为那是你的桌报纸专属。它有什么好处嘞？我举个例子好了，我的电脑对不对？我现在开的电脑里面有个桌报纸，也就是说，它同时在你的手机在云端同时同步。所以你看一下这里，这边有键字对不对？然后你看一下这里的2之1，也就是你们班的，跟2之3啊，第一组，你会发现有这4个人。那现在这4个人对不对？吴念挺，你会发现他传2张照片，现在看出来吗？然后这张照片，你会发现这个是我之前对不对？我现在把这张照片删掉嘞，它就不见了。不相信那个吴念挺，你现在看你的，应该它就不见了。然后这雅琪的，雅琪要改名字好不好？施乐改了，嘉龙没有，这第一组啊。那我看一下第2组，这题是谁帮你建立的？哎，对，他可以帮你建立，而且他可以帮你传，这样就符合规定。所以你的手机如果传不上去呢，别人可以帮你传，这样了解吗？你那一桌事实上只要2 G 就可以了，不用太多。所以这题你如果传不上去没关系，有同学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上去了我都会帮你加分，好不好？因为老师会额外再自己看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那现在刚刚第一位的是这一位叫做宜秀，所以宜秀，你的资讯能力算应该很快，我不知道是你手机好还是比较快，因为我发现你比较快理解。好，现在其他同学，你的分数我会从这边再帮各位记，好不好？那现在你必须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老师的电脑这一台啊，如果说我一样把它开桌报纸啊，这个桌报纸是另外一个账号，那个可能没办法啊。我把它用另外一个好了，这个镜头就可以看到另外一个界面。我等待他的同时啊，因为他刚切过去，所以可能需要一点时间，好吧？好，那接下来请我们回到这边哈。这个作业啊，请各位再看一下啊，这是比例的部分。你那个上音乐课的，我们现在上美术课了，好不好？是美感课啊，你那个是属于听觉的。接下来这边你看到一个状况，这里是一张照片，对不对？那你一样，请你
请你拍一张校园之后把它传上去，可以吗？因为刚刚第一张是拍哪里？拍课本。第二张请你拍校园或路上的街景。拍好之后，我们下礼拜上课嘞，老师会直接从这边来帮你分享。假如说像这个同学就拍一个街景，然后会直接帮你分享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而且它可以直接旋转，这样没问题。好。然后还有一件事情要跟各位讲的，这个系统啊，它实在是非常的强大，因为如果说你把它删掉，我都知道哦。所以你可以发现，这里有没有看到？你就是刚刚我刚把吴念婷的第二个照片删掉，念婷，你刚刚照片是不是被我删掉了？所以这边就知道自己删掉。如果你去删别人作业的话，我看到之后我会扣你分数，因为你把别人的分数删掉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你不要乱删，好不好？尽量由我来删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先回到这边哦。这个单元啊，我们大概就会先看到这边哦。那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到底有哪一些东西跟比例有关的哦？那我们还是一样来上这边的课，好不好？那在上课之前呢，我一样邀请同学分享一下。那个第5桌，请派一位分享一下这张图，好不好？可以帮你加分。你看到了什么？一条鱼，还有吗？你要站起来，因为站起来要拍照嘛。这张图有在课本上是有找过，有印象吗？96页嘛。对，先把它找出来，好不好？好。真的96是我 PPT 的。96页。你的脚放下来，连课本都不见了。那是 PPT 的页嘛？刚刚讲一下这项鱼对不对？还有吗？有看。好了，这一张呢？这一张你看到什么？那个绿巨人。金巨人。可以坐下来了。那你要站起来，因为我要拍照啊，而且录影在那边，你要转过头来。对，害羞吗？看不出来。好，这张图。这张也是过去跟现在，那事实上它跟比例有什么关系？你可以看到上面是不是有一些比例图像？也就是说，我们看到了这边的图像，它事实上都跟比例图像有关。好，现在请同学帮我讲这一张，好不好？那个一样，第5桌，这张里面你可以看到3比5的比例在哪里？我先讲，就不能再讲了。镜子哪里？因为那个老人跟那个年轻女人。的比例吗？哦，对，你会发现这边比例大概是多少？5，这边大概是3，可以，好，你加分。还有吗？那个阿公的大肚子。阿公大肚子，然后嘞，跟哪里比？啊？跟上面这个比，这差不多啊，但1比1看不出来哦。我等一下帮你加分好了。那个小老师这里帮我加一下哦。这张也是啊，你大概可以看到说。这里的距离到它的距离，所以你看这里距离如果是3的话，这里距离大概是5，这样看得出来吗？我们会看到有某一些距离，但是它不一定是宽可能比较狭一点比例，像这一段3，这一段是5。那你请你拍一张生活照，就说你看得出来，实际上这个可能是3，这个是5，对不对？我看到这一块这一块的墙壁的痕迹跟这一块是3比5。下礼拜请你拍一张生活照，说明我那个分数就会帮你加上去。你要理解就是生活上的东西跟这个有关，因为它是符合黄金比例。它看起来就很美，就像这本课本你可以发现它怎样，它是不是也有符合3比5？但是它可能没那么多了，因为我们还会介绍是根号3、根号5跟根号多少4的黄金比哦。那其实你可以看到，那个同学玩手机的，我等一下跟你讲，我们有个状况好不好？然后这边有几个概念啊，那我等一下会用一个东西来帮各位介绍一下。好，我把这个切换过来啊，这边我找一下别班的给各位看好不好？应该是下一次上课了啊。好，这边有还是转？这是别班报告的状况，我给各位看一下。你会发现他拍根本都是随便乱拍，这同学自己拍的，就可以看出来这一组同学到底有没有注意在拍。我们拍通常不会这样侧着拍啦。然后这一组同学是报告的，然后这个是他
上网去搜寻资料，所以接下来要请各位去收集有关的资料，好不好？然后这里是拍摄状况，可能亮度太亮了，可能看不太出来，我把它用慢一点，可能比较好一点。好，这个是小组讨论，所以你也要拍一张你们这组在讨论，所以我等一下会给各位大概15分钟的时间，要做几件事情，好不好？对，然后这个是小组讨论，所以你可以用你的手机去讨论你的东西，然后请你把这些照片呢传到你的桌把子这边，好，那你传上去呢，这边有个上课状况，我先把它怎样重新命名，然后传到这边。那我现在找其中一桌，好不好？就是你们这一桌23的第二组新资料夹贴上，请问今天几号？31号。请你把你上课状况 po 上去，然后这是个人作业，这样会不会？我已经建立起来了，所以那个以秀，你应该可以看到这个资料夹。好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然后第一组是第二组的，第一组也请你去建设一下。我先帮第五组建了，因为第五组应该都是空的哦，因为第一组完全没有办法进入状况。就是第五组啊。所以我先帮第二组做一个状况，就是上课状况。所以等一下15分钟。会一直到下课，请你要把东西传上去，然后老师从远端就可以看到你会缴交作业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哦，那这个我会出一些回答作业，如果说你不好意思分享，你可以把它这样传上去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单元呢，我们就会先到这边了哦。好，接下来是这个，我会把这个评分表呢传给各位哦。那我现在已经帮各位建置了一个叫做评分表的东西，我先把它传出来给各位看一下。这个评分表啊，我就直接丢到你们这整个群组里面的大的框框哦。那个一样在桌把子里面哦，然后一样5至几嘞，2至3。哦，我已经放到这边来了哦，我再把它贴上去一样的道理。这个图你可以点进去看一下，评分表长像这样子。那等一下我会先请一组来稍微测试一下，这里有4个东西，那个。第5组，你不要加油了，因为这一当掉就整组当掉了，所以那个嘉豪跟翔恩，你要把另外4个救起来，不然非常危险。对，我也救不了你。但是我们下一次重新报告的时候会重新选组，你就不要跟他同一组了，或者是你要拯救他也可以，你要发挥大爱精神。对，好，你会发现他嘻嘻哈哈的，然后那个嘻嘻哈哈的同学，我要跟你讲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包括后面的5位老师他也知道，对，以你。老师的一些同学现在可能程度，应该说程度还不错，有一些还开公司，他就打电话给我说，赵生，你要不要来我公司上班？我的薪水支付你现在薪水2倍。我说哇，那很高，将近可能快20万这样。但是我还是没办法去，因为我想说他现在公司不知道会倒掉。但是他打给我的时候是10年前，我真的很后悔没有去。对。把关掉了，上课不礼貌打电话来。这样了解我讲意思吗？那如果你平常上课就不得要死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的同学哪一天开什么化工厂，我跟你讲，他绝对不会找你的。他不会找你啊，你干嘛去？对啊，你这样了解我讲意思吗？好，你大概讲很好说，你不想去，是没有人要找你啊。好，这边有报告我们格式，那个正经，你回去研究一下，这个我们下一次要用，好不好？对，你进去了嘛？好，我看一下那个。我到时候再帮你踢一下，我会踢个评分表给各位。好，这里进去了哦。好，现在这里啊，我会在私底下用一下，然后我会把评分表传上去，好不好？然后那个还是没放，那个做桌子的，请你出列吧。那个自己挑个牌子，快点，你要提问你的。太快，很快了。我去年反正那时候记违规了，还那个做错的几号？报名的13号，陈分哦。实在是，我们都花时间在这个上面，你们来说可不可以不要让我一直花时间在做这样的事，好不好？这样可以吗？那个，嘉豪，真是不错哎。
我帮你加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是那一桌里面不被影响的，跟那个跟祥恩，不要被同学影响。但是如果你可以影响同学呢，你颜色就会不一样，好不好？拜托一下哦，因为他也是你同学啦，拯救他一下。哎，那个两位，那个脚把它放下来好不好？拜托一下，这边是教室，不是你家的。啊，我都讲不下去，因为全是在录影。奇怪，蛮危险。好，我就回到这边了。我们接下来应该讲这个质地感觉了。你一般我准备那些东西，我们都没办法看，真的是蛮可惜的哦。那但是我现在准备的话，应该给各位看一下哦。我看某一段就好了。我们真的是花太多时间了。这个影片有看过吗？这之前是一群那个学生做的影片。它有比例，你知道吗？看得出来吗？但它比例并不是一定只有上面。所以你看，我画影片几乎全部都很专注。你一般事实上是不错，比一般你知道画影片还有一些根本无法控制的。例如说那个嘉豪跟小芬加入好不好？去请教同学一下看怎么加入。然后那个正题你应该比较有概念的，因为你已经试了很多次了，所以已经学习到很多不一样的错误的概念。那就帮我教一下那五位。啊，如果不方便教的话，那个不方便。再请男生好不好？我看到一半就好了。那等一下会问同学好不好？哎，你要准备，因为第一个请问你看到了什么，好不好？哎，这一部有看过的举手一下。谢谢后面的老师。其他没看过？学生有看过吗？没有。好，我们到这边了啊。其实我要介绍的是它比例概念。我们看见的比例概念大概是说你脸上这些比例，对不对？但是身上的比例，当然包括这一块右半边跟左半边的比例，看得出来吗？它也算。如果说这个人移左边一点，事实上它比例又不一样了，这样了解意思啊？好，这个是本来我们要讲的，但是这边太多，我没办法讲。哎，你们两个还是要请你出列啊，因为完全没办法控制自己。两位这出列，对，对，13跟15。还要带啊？真的是没办法了哦，完全没办法控制。哎，再扣下去就已经没有了啦，同学。我一直给你们两个机会，可是一直扣啊。扣一次10分加10分，不会突然降到0，但是你已经快要不行了，你懂吗？而且报告中没有后悔，帮不了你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下一个单元。照理说这应该开始上课，但是我可能就快速讲一下。它这个是质感，这是我们第3个单元要介绍的质感。那生活中有很多质感，事实上是不太一样的。那你可以思考一下，这3个质感请问有什么差别？一个玻璃，一个不错，你给我去做了。好快哦！第2个金属，请问一下，金属跟这个有什么差别呢？那个反光硬度。对，你要讲啊，你就给我去办，就跟我一起站。纸杯，那个体育的有没有回应？纸杯的质感是不一样的，同学。目前比较粗。都长一样，它一定有不一样。包括石头跟木头的质感又不一样。那你可以发现几个状况，就是说我们生活上啊，有哪些质感，事实上你感觉不一样。包括这一些啊，冷的、热的质感，这边全部都跟质感有关。那还包括什么？这种泡茶水，对不对？你注意看一下，这个跟我们3个单有关，比例有没有看到？这边可能是3，这边是5，所以看起来它就变得比较怎样？好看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你回去找一些你觉得很好看，它一定有这些成分在里面。这样了解我讲意思吗？包括你的手机或者镜子。你看这个镜子啊，它比较接近3比5还是这个镜子？哎，一样的哦。所以你会发现它设计出来形状大概都是像这样子。我们上次介绍过，不是说它会斜对线吗？这样了解讲意思吗？那这个比较小，它一样吗？它一样，按照比例去放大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你会发现它跟上个单元还是有很大关联啊。那现在我要问各位，就是说，
这个质感啊，有可能会被取代，包括这种什么质感呢？咖啡的质感，跟什么纸张的质感、玻璃质感，这包括铁的质感，跟什么透明塑胶质感。生活上有太多质感哦。那我们大概可以看到，就是说你会看到几个比较不一样的质感变化，包括什么实心的质感跟空的质感哦。那这一张，请问一下，这一张在课本的第几页？一样，第一个先帮你加分，好找到的。比如说，比较快吗？还是先？